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绿色，是一个奇趣蛋。小贴画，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汉堡糖，看看金色是什么？爆皮葡萄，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骰子糖，挤豆豆糖，蓝色的小豆豆，橙色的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恐龙，把它拿下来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小铲子糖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猫爪鼓浪棒，把它拿下来。先蘸上这个小糖柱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脚丫跳跳糖，把它拿下来。紫色的小脚丫，搭配上这个跳跳糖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 KT 猫巧克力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炫彩刀糖，我把它拿下来。今天我们来拆奇趣蛋，里边有一个小戒指，给它戴上去，一个小贴画，贴到手上，有一包小糖果，把它吃掉。今天我们来吃孙悟空大辣片，还有这个搞怪糖。先来吃这个孙悟空大辣片。现在是这个头发，眼睛，
嘴巴，调小汤。今天我们来吃小雨伞饼干，先拆一个粉色。Маленький бантик. Ну а снайпер, что лежит? 今天我们来吃糯米纸杯，先吃一个红色、绿色、黄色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一个小铲子，猫爪果料棒，毛毛虫棒棒糖，汉堡脆脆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奇趣蛋，小贴画把它贴到手上，小哨子，小汽车奇趣蛋，闪光火鸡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小铲子糖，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小青蛙棒棒糖，爆浆软糖，今天我们来吃孙悟空大辣片，还有这个搞怪糖。先来吃这个孙悟空大辣片。
先来吃这个头发，眼睛，嘴巴，跳跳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我们先拆一个红色，是一个小果冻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奶酪棒。猜猜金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汽车果冻。最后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软糖。今天我们来转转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脚丫跳跳糖，把它拿下来。紫色的小脚丫，搭配上这个跳跳糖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 KT 猫巧克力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炫彩刀糖，我把它拿下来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小雨伞饼干，里边夹心是巧克力，小简单果冻，草莓巧克力，彩虹棒棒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奇趣蛋。小贴画把它贴到手上，小哨子，小汽车奇趣蛋，闪光火鸡糖，转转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恐龙，把它拿下来。今天我们来转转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脚丫跳跳糖，把它拿下来。紫色的小脚丫，搭配上这个跳跳糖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 KT 猫巧克力，把它拿下来。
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炫彩刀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小铲子糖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猫爪鼓捣棒，把它拿下来。想蘸上这个小糖珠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绿色，是一个奇趣蛋，小贴画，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汉堡糖，看看金色是什么？爆皮葡萄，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骰子糖，挤豆豆糖，蓝色的小豆豆，橙色的，今天我们来吃小雨伞饼干，先拆一个粉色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草莓巧克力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这个车钥匙糖，乌龟小软糖，奶酪棒。今天我们的菜是什么？哇 ，Oh my god！ 现在我吃这个，哦，哇，蓝色，哇，里面有什么？哇，星星，哦，这是恐龙蛋，哇，你们看看，好可爱啊！咦，恐龙蛋，哇哦 ，perfect！现在是这个橙色是什么？哇哦，哇哦，没有什么？哦，冰淇淋！
哇哇哇！你们看看，很多啊！哇哦！哇！Oh my god！ Oh my god！What do you think？Oh no！ 啊，它来了！哦，你们看看，哎！Oh my god！ 哇哦！Perfect！ 现在是这个哇，黄色是什么？哇哦，这是鱼！哇哦哇哦哇哦，就不哇哦！你们看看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绿色，是一个奇趣蛋。小贴画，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汉堡糖，看看金色是什么？爆皮葡萄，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骰子糖，挤豆豆糖，蓝色的小豆豆，橙色的，转到哪个吃哪个。今天全部是黑色系哦，开始喽！哇，是一个粑粑糖。这种的很软，还特别好吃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脚丫跳跳糖，把它拿下来。紫色的小脚丫，搭配上这个跳跳糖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 KT 猫巧克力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炫彩刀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小铲子糖，大白鹅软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乌龟小软糖，汉堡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奇趣蛋，
小贴画把它贴到手上，小哨子，小汽车气袋，闪光火鸡糖。